民众看到于天来了，跑过来说恭喜哦！三重谢票启动，喊的不再是会赐一票，而是感谢赐票。对抗寒流，杀出重围。于天胜选之后，终于好好睡了一觉。一觉到了，昨天大概回去大概10点左右就睡了，几乎这几个月来第一次这么早睡，一躺就睡着了，还打呼。4点多就起来一看，再睡一下。选前于天紧张到夜夜难眠，不时摔下床，脸上青一块紫一块。选后神清气爽，全家松了一口气。亚萍姐有没有很高兴？当然很高兴啦，嘿。那因为都选上了，不可能再骂我吧？立委补选拉高成大选规格，实在太少见。民进党主席卓荣泰还拿选书退出政坛当赌注。现在卓主席继续操盘，但却笑不太出来。没有胜选，我们止血。上一次我们是看到了伤痕，这次我们止血了。但是一个带有伤痕止血的人还不算健康，所以完全没有分数好打，我们只有一路向前的。定调止血不算胜利，接下来还有2020民进党总统大选，能赢才算赢。卓荣泰这次能让各派系放下歧见，但这种组织动员能量要怎么延续？开心谢票后只有1天，就算伤口还没愈合，马上就得备战。3立新闻陈君杰、陈嘉文新北市报道。